可以看到一个怎样的环节呢？接下来这项表演是朋友们面试人在面试或者电影当中才可以看到的。那么说这个表演过程当中呢，我们表演车辆的速度可以说是。收一下，您现在看比我们在电视里面看到一样啊。没有安装任何的通讯设备，那比如说无线电、对讲机的全部都是安装。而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我们车上年以来共同培养出来的默契。那在这里呢，还要再一次的跟朋友们介绍一下，朋友们，您现在所欣赏到的就是全球最顶尖的百梦幻车队为您带来的特技表演。当朋友们看完他们的演出过后，无论您再怎么喜欢，当您在驾驶车辆的时候，请大家千万不要去模仿他们的动作。OK， 来让我们认识一下，那我们优秀的车手，他们就是马德里昆布莱特一起。